娘她爹刚刚验了亲，燕姑娘已经哭得晕死过去了。啊！快备马！大夫叫了没有？如烟身子骨弱，赶紧备上百年人参，还有补品。他还不知道他伤心成什么样了。是，少爷。郡主，侯爷也实在太不像话了。今天可是你们成亲的大日子啊！他为了一个卖唱的，让郡主您一个人守着空房，这简直是在打您的脸啊！京城里谁都晓得，沈平心里头的女人是个卖唱女。今天亲身经历过了，才知道这怕是他心尖上捧着的人。第二天去请安，沈平居然已经带着林如烟早早等在老夫人跟前了。侯爷，真是弱柳扶风。如烟给夫人请安，昨天全是如烟的错，搅了夫人和侯爷的新婚之夜，求夫人责罚。燕儿是我当初救下的卖唱女，如今她爹刚过世，她孤苦无依，还有拦路子弟想强娶她。她没地方可去，我想趁着热骚把她娶进府里，给她个安身之处。你若是不同意，我就把她赶出府去，再也不管了。求夫人开恩，如烟已经走投无路了，要是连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如烟就只有去死。婉和，如今你是安平侯夫人，这种内宅里的事你拿主意就行。只是安平侯府向来以仁善出没，乐善好施是咱们家的招牌，也该把心胸放宽些，以宽厚为主。那他进来也不过是个妾罢了，越不过你的位置。这便是敲打我了。要是不答应让林如烟进府，就是我善妒容不下人，更是心肠硬，不肯救人家出火坑。夫人，当年是侯爷拼了命救了我，我发过誓这辈子都要报答侯爷的大恩。要是夫人实在不放心，怕我进府争宠，如烟愿意喝下绝子药，从此不要孩子，绝不敢跟夫人争宠，只求能留在侯爷身边报恩，这样行吗？婉和，如烟性子单纯又软弱，她根本不懂那些后宅里的勾心斗角，你又何必对她这么狠，把她逼到这个份上？我还一个字都没说，就成了逼死孤女的恶人。新婚第二天，我的丈夫为了一个外室，当着众人给了我最狠的一记耳光。夫人开恩啊！我们家小姐早已经是侯爷的人了，如今肚子里已经有老爷的骨肉，万万不能喝绝子药啊！什么？快把如烟扶起来！既然已经有了身孕，怎么能喝绝子药？傻丫头，怀了身孕这么大的事，你怎么一个字都不肯说？你一个人苦苦瞒着，到底要瞒到什么时候？我只是不想让侯爷为难，如烟已经扰了侯爷和夫人的大婚，心里早就内疚的不行。我本来想着悄悄喝下落胎药一了百了，只要不让侯爷为了我惹夫人生气，如烟做什么都愿意。婉和，你是侯夫人，眼光要放长远些。如烟就算生下孩子，那也只是个庶子，这辈子都越不过你的位置去。但这毕竟是侯爷的亲骨肉，总不能让他流落在外，你说是不是？再说孩子生下来，名义上也要叫你一声母亲的。侯爷救卖唱女的事，在京城早就传成了一段佳话。要是今天只把她娶进府当个低贱的妾室，岂不是辱没了侯爷那一副侠肝义胆？照我看，不如侯爷直接娶她做正室，才更显得侯爷对林小姐用情至深，也不辜负了这京城第一情痴的名头。什么娶为正室？婉和我跟如烟不是什么？不是真心相爱，还是你想说，她肚子里的孩子
根本就不是你的。当初京城到处传着侯爷英雄救美，如烟姑娘以身相许，侯爷还亲口说过，正室没过门前绝不纳妾。闹了半天，原来侯爷的话是这个意思，不纳妾，但是可以偷偷摸摸养外室，对不对？夫人，我不是外室，如烟只是真心爱慕侯爷，对他绝没有半点别的奢求。哼，连外室都不是，林姑娘难不成要让肚子里的孩子生下来连私生子都不如？不是，如烟不是这个意思，如烟从没想过这些。不管你是故意的还是无意的，既然你对他一往情深，我就成全你这份痴心，也成全侯爷对你的这点怜惜。老夫人，我跟安平侯昨天没完成合金礼，洞房花烛他是跟林姑娘一起过的，我陪嫁来的人都可以作证，侯府的下人也能作证，所以这门婚事不算数。你说不算数，你想退婚？你把皇上和太后的面子往哪儿搁？沈平，你我的婚事是皇上赐的，你在大婚当晚扔下新婚妻子去陪一个卖唱女，打皇上脸面的人是你，不是我。皇上要是怪罪，也会拿安平侯府问罪。我有什么罪？我不过是被人欺负的忠臣之后。你打了皇家的脸面，也打了我崔家的脸面。你想着她一个弱女子怎么办？你有没有想过洞房花烛？你让我独守空房去陪一个卖唱女，你让我怎么办？我现在怕是成了全京城的笑话。夫人，都是如烟的不是，您别生气，全是我的错。我现在就出府去，再也不出现在夫人和侯爷面前，行吗？妾身蒲柳之姿，不值得夫人和侯爷这样争吵。就算那些世家子弟想娶我进门，我大不了去死，绝不让他们得逞。但是我绝不会再让侯爷为难了。如烟，你不用走，我是侯爷，这个侯府我说了算。何况你有了我的骨肉，我怎么能让你离开？我不过是纳个妾，你要闹到满城风雨吗？谁家的夫人会因为一个妾室闹得天翻地覆？如烟身世凄苦，不像你父兄，虽然没了，却有太后疼你。他孤苦伶仃一个人，我不过护着他一点，你也不许吗？你以为人人都跟你一样，死了父兄也有人撑腰？沈平，你有什么资格跟我提我父兄？连皇上都不敢在我面前轻易提起他们，你算个什么东西？他明知道我是孤女，无处可去，所以他打定了主意，就算欺负了我，我也不能养。崔婉和，你虽然贵为郡主，但你要是出了侯府的大门，还能去哪儿？你也该明白，你又不是真正的皇家血脉，不过空有个名头罢了。难道太后和皇上还能为了你重罚侯府吗？他真以为一个徒有虚名的郡主，太后和皇上就不会看重，所以他才这么有恃无恐。可是他想错了，我父亲生前是镇国将军，我是将门之女，自有将门之后的血性。来人，收拾东西，把嫁妆抬上，回镇国将军府。是。你能不能别再胡闹了？你以为你现在还是镇国将军的嫡女，可以为所欲为吗？婉和，我知道你是个好孩子，我给你做主。御赐的婚事哪能随便作罢？今天我安排你们重新洞房花烛，你看行不行？你要是真的不喜欢如烟，那就不让平儿纳她进房，让她继续在府里当个丫头就是了。他们似乎忘了，我是皇上亲封的郡主，更是镇国将军府的嫡女。我父兄战死沙场，满朝文武谁不称一声英雄？他真以为我崔家唯一的血脉会任由他们这样羞辱？不必了，沈老夫人，这婚事作罢，我成全安平侯跟如烟姑娘，这样如烟姑娘肚子里的孩子生下来就是安平侯府的嫡长子，这才名正言顺。不然侯府的长子是私生子，以后他有什么脸面活在世上？崔婉和，你要想清楚，你要是敢走出这个大门，以后再想进来绝无可能。哼，安平侯府的大门
不是你想进就能进的。夫人，你不要为了我离开好不好？你要打要骂，只管冲我来。崔小姐，侯爷喜欢的人从来都是我，你赢不了我的。夫人，你要是走了，皇上会怪罪侯爷的，都是如烟的错。你别走，要走也是我走。要是我留下来，你可永远进不了侯府了。夫人，如烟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你教教我。侯爷，是不是如烟做错了什么，惹夫人生气了？可是嫣儿没了爹爹，世上已经没有亲人了，也无处可去。我只想报答侯爷的救命之恩。侯爷如烟什么也不求，就算无名无分，为奴为婢，如烟也愿意。你帮我求求夫人，只要让我进府，如烟什么也不要。我说过会让你入府，会照顾好你们母子，我说到做到。婉和，你要是点头让如烟留下来，我会让她以你为尊。他还以为自己是个什么香饽饽不成，真是可笑之极。侯爷，我说过了，婚事作罢，从今往后，你我男婚女嫁各不相干。这不是昨天才过门的明珠郡主吗？怎么大婚第2天就把嫁妆全搬出来了？听说是抬回镇国将军府，安平侯府这回可闹大了，连圣上赐的婚都敢毁。动作快点，把所有牌位擦干净，天厅重新布置。今天之内，我要让这将军府焕然一新。是，郡主。太后娘娘，婉和求您垂怜，婉和实在是不想嫁给安平侯了。好孩子，哀家听说了你回府的事，到底受了什么天大的委屈？他心里早就有了别人，大婚之夜，他为那个女人彻夜不归，让我一个人守着空房。他早就跟他私定终身了，如今还珠胎暗降，连孩子都有了。太后娘娘明鉴，成亲当晚，侯爷连河里酒都没喝就冲了出去，根本没把我们郡主当人看啊！他还想把那女人娶进府当正妻，羞辱我们郡主是个空有名头的孤女。他大婚夜丢下郡主，为那卖唱女挪用府里的百年人参，还威逼郡主容下那个私生子，作孽呀！婉和，哀家竟不知道你受了这种搓磨。我就说沈平靠不住，大婚当天就跟戏子勾勾搭搭，简直是自降身价。婉和，你是世家女子，心思纯正，哪里懂得这里面的门道？这些卖唱女子最会使狐媚手段，挖空心思勾搭公子哥，就想死皮赖脸嫁进高门做凤凰。娘说的极是，那些女子看着柔弱，一见男人就恨不得没骨头似的扑上去，可不是吗？动不动就卖身救父，就等着男人做那英雄救美的伪丈夫呢。安平侯真是糊涂，被这种烂手段迷了眼，放着堂堂郡主不疼，去心疼一个戏子。原本以为安平侯是将门虎子，没想到被狐妹子迷了心，简直是辱没门楣。可不是嘛，什么卖身救父，以身相许，不过是借口，也就沈平色令智昏，才会信这些鬼话。唉，婉和这婚事要是真作罢了，你不嫁安平侯之后该怎么办？这世道对女子本就诸多苛刻，你刚大婚就退婚回府，外面的流言蜚语肯定会伤你的名声。哀家是怕你受不住，太后做错事的人又不是我，我不怕。我的父兄是大英雄，我出身将门，我会亲手撑起崔家的门户，不必依靠任何人，更不用指望那个薄情寡义的人。好，不愧是崔家的女儿，不愧是哀家养大的孩子。崔家有你在，一定会重新立起来。本宫这就让皇帝下旨，重振你们崔家的门楣，谁也别想看清了你。奉天承运，皇帝诏曰：
臣女崔婉和，领旨谢恩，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快瞧瞧，皇上的赏赐到了！看来圣上还是器重崔家呀。这安平侯府这回怕是踢到铁板了。快把咱们家那尊玉观音给郡主抬进去，就说我特地来瞧瞧他。你看，连皇上都亲自下旨赏赐，这镇国将军府哪是沈家能比的？婉和回将军府也有几天了吧？想必那边的冷灶也该烧够了。回侯爷，郡主不仅没闲着，门槛都快被踏破了。哼，她不过是将军府的孤女，闹这一出，无非是想拿架子让我去接。等过2天，我亲自去哄哄，给她个台阶下，她就会好了，自然会乖乖嫁回侯府。侯爷不妙了！侯爷，皇上御赐的牌匾和珍宝，全都送到了崔家。婉和，我们2家也是世交，以前你在宫里，咱们见面的机会少。如今你既然回了将军府，咱们自当常来常往。要是有什么为难的事，或是受了气，只管到府里找我们。我们这些做长辈的还没死绝，断不会看着你被欺负。伯母放心，婉和知道了。安平侯这回脸丢大了，放着皇上赐婚的郡主不要，偏要去守个戏子。安平侯，朕倒是小看你了，没想到安平侯竟是如此英雄难过美人关。恕罪，朕只是……既然你不喜欢朕的赐婚，非要为了那个卖唱女在大婚当眼为悔婚，朕便如你所愿，朕今天就成全你跟那个歌女。你不是怜惜她吗？那安平侯夫人的位置就给她坐好了。认定了，皇上这是当众认定了林如烟就是侯夫人。滚，都给我滚！皇上是对我不满，他在报复我毁了赐婚。沈平啊，沈平，你既然不满意皇上赐的郡主，那便娶你心心念念的卖唱女好了。逆子！满京城高门大户，哪家的主母是卖唱贱籍出身？你让她做侯夫人，是要让谢家祖宗蒙羞！皇上已经当众赐了婚，我不娶她，难道要抗旨不成？恭喜夫人，贺喜夫人！哦不，以后该改口叫侯夫人了。我原以为这辈子进侯府能混个妾室的名分就烧高香了，没想到最后竟然做到了侯夫人的位置。崔婉和，你贵为郡主又如何？到头来这侯府主母的位置还不是落到了我这个卖唱女的手里？这嫁衣款式倒是新奇，做得这么宽大，能不宽大吗？你瞧那肚子，一天大似一天，要是做得紧了，怕是当场就要露馅儿喽。今天之后，我便是这京城人人羡慕的安平侯夫人。谁也别想再看轻我！新娘子来啦！良辰吉时已到，请新人拜天地。夫人请落座。夫人，您这是怎么了？可是身体不舒服？哎呦，这反应不会吧？瞧这害喜的样子，莫不是已经有孕了？
侯府还没办喜事呢，新娘子倒是先吐上了。这日子算算，是不是早在安平侯跟郡主成亲前，这肚子就有了动静啊？就是啊，难怪当初明珠郡主在大婚第2天就闹着悔婚，连皇家颜面都顾不得了。原来是撞破了这种脏事，这换了谁不觉得恶心人？安平侯可真是不讲究，正式郡主还没进门呢，倒让个外室先有了身孕，如今闹得满城风雨，干脆直接娶回来做正室，真是滑天下之大稽。堂堂安平侯，祖上也是立过战功的，如今竟然跟一个卖唱的勾搭在一起，还弄大了肚子，现在居然还敲锣打鼓的娶回来当侯夫人，这安平侯府往后怕是京城里最大的笑话了。不过你怎么知道那孩子就一定是安平侯的？他当初在那风月楼卖唱，多少世家公子点过他的曲，那可是个风月老手。这孩子的亲爹是谁，怕是还另说呢。侯爷如烟没有，侯爷你要相信我。够了，这就是你执意要娶的正妻，在这满京城权贵的眼皮子底下，把我们沈家100年基业的脸面都丢尽了。你们听说了吗？安平侯沈平为了个卖唱的毁了御赐的婚，结果成亲当天，那歌女当场孕吐，吐了沈平一身，真是世家勋贵里的笑话。堂堂侯爷上赶着给人当接盘侠，还当个保供起来。吐了又如何？笑话又如何？如今我这肚子里怀的是侯府的长子，这侯府的主母之位终究是我的了。浅浅，你什么时候进京的？表哥，你可算来了，浅浅都等你好半天了。如烟还不快见过浅浅，她是平儿的嫡亲表妹，两人自小青梅竹马，感情深厚得很。当初若不是他父亲外放，咱们两家早在那时候就定下儿女亲事了。哼，正好如烟你现在有了身子，这高门大户的琐碎事儿你哪应付得来？浅浅是我打小看大的，性子沉稳又懂礼数，把这侯府的钟馗交给他打理，我最是放心不过了。嫂嫂千万别见怪，姨母只是偏疼我，怕我一个人无趣罢了。这侯府向来就像我自己的家一样，你别跟我客气，我定能帮嫂嫂打理好府里的大小事务。母亲，浅浅表妹到底是尚书家的贵女，金尊玉贵的，若是进府做个妾室，是不是太委屈了些？没得辱没了沈家的名声。如烟啊，你倒是难得跟我想到一处去了。做妾的确是太委屈了浅浅，她可是堂堂礼部尚书之女，身份尊贵，哪里能做妾？我想过了，不如就挑个吉日，让浅浅进府做个平妻吧，这样既不辱没她的身份，也能全了沈家的体面。况且平儿日后出去应酬，身边总得带一个举止大方、上得了台面的正经夫人。侯爷，你当初亲口对我说，你心里只有如烟一个人，你忘了当初救我时说的话了吗？如烟，不过是个虚名位分罢了，你何必如此多想？我心里自然只有你一个。你如今怀着身孕，最重要的就是好好养胎，平平安安生下孩子。至于府里那些琐事，你通通不用去管，岂不是落个轻松？郡主，外头都在传安平侯成亲不过才几天，竟又要抬平妻入宫了。那平妻正是他那位表妹沈浅浅。沈平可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那沈浅浅的父亲可是新上任的礼部尚书，这门亲事对他沈平的仕途想必是大有注意的。林如烟那样出身的女子终究是上不了台面，沈平如今急着站稳脚跟，
比起虚无缥缈的怜惜，他当然更需要一个有得力越佳的妻室来撑妹面。这侯府的戏倒是越来越精彩了。哎，听说了吗？那安平侯府现在可真成了大戏台子。切，谁不知道啊？全京城都传开了。安平侯府后院热闹得很，2个夫人天天掐架，那动静隔着2条街都能听见。哈哈哈哈哈！侯爷，夫人肚子突然疼得厉害，您快去瞧瞧吧。林如烟，你这肚子是掐着点儿疼的吧？侯爷刚到我院子门口，你就派人来劫，我当是谁呢？原来是那个卖唱女出身的林如烟。你也不拿镜子照照自己，一个下九流的戏子，不仅不知廉耻，有了身孕还死死霸着夫君不放，真当自己是什么正经主母，活脱脱一个妒妇。沈浅浅，你口口声声说自己是世家贵女，可你瞧瞧你那德行，天天使出浑身技术勾搭夫君，哪里还有半分贵女的矜持？我看你跟那勾栏院里的女子也没什么两样。你敢骂我，给我打！侯爷，2位夫人又闹起来了，老夫人请您过去拿个主意。不去，回府连个清静地都没有。去回了老夫人，就说本侯军务繁忙，这段时日便借口事务繁忙，宿在外书房了，谁都不见。侯爷，崔郡主明日要举办春茶宴，奴才好不容易才抢到一张请柬。快备上婉和喜欢的东西，明日随我一起去。婉和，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我在10月楼特意给你订了几副最时兴的头面，明天一早便派人送到将军府，行不行？侯爷说笑了，我跟你早已婚约作拜，如今毫无瓜葛。何况你现在已经有了妻室，我一个清清白白的姑娘家，犯不着跟你扯上半点关系。侯爷还请自重。如烟见过郡主，瞧郡主这气色，离了侯府倒是越发红润了。听说皇上最近正打算再给你赐婚呢，这回郡主可得长点心，千万别再像上次那样，在大婚第2天就闹着悔婚。这京城的笑话出一次也就够了，您说是不是？安平侯夫人，你有这闲工夫操心我的婚事，倒不如先回府去操心操心你那摇摇欲坠的夫人之位。我听说那位平妻沈浅浅，如今可是受宠得很呢。人毕竟是礼部尚书家的贵女，家世显赫，恐怕很快就要越过你这个卖唱的去了。毕竟如今主持中混的是她，在外人眼里，真正的安平侯夫人也是她沈浅浅。等有朝一日她生下嫡子，你和你肚子里这个，怕是连活路都没了。你刚才看他那眼神是什么意思？他都跟你取消婚约了，你为何还要跟他纠缠不清？沈平，你实话告诉我，你是不是后悔了？你是不是后悔娶我了？够了！你天天这样多思多疑，闹得全府不得安生，现在连外头也要闹吗？我要是真想娶她，当初又何必冒着天下之大不韪娶你进门？别在这里丢人现眼了。沈浅浅上次斗茶，她夺了魁首，夫君连半个月没进我的门，现在他还天天叫大夫开助孕药，想抢在前面生下嫡长子。我绝不能坐以待毙，今天我必须把他的风头抢回来，让夫君看看谁才是能让他长脸的人。各位夫人公子，如烟瞧着大家只干着斗茶，如烟近日新学了一首琵琶曲子，愿意斗胆弹奏一曲，也为在座的各位助个兴，如何？好。
如烟姑娘当年的琵琶可是京城一绝，今天能在此重温，实在是我们的福气。哈哈哈，安平侯当真是好福气呀！娶了如烟姑娘，想必日日在府中都能听到这绕梁3日的琵琶声吧？哈哈哈！我也好福气，自从如烟姑娘嫁了人，咱们这帮老主顾可好久都没听到她弹的曲了。今天难得一见，如烟姑娘若是弹得好，本公子定有重赏。安平侯夫人这曲子弹得实在精彩，简直如听仙乐。来人，赏安平侯夫人一只赤金蝉花金餐。既然郡主都赏了，我也不能落后。好好好。安平侯夫人，这是在场各位大人和夫人特意给您的打赏，请您过目。快代我多谢各位大人和夫人的慷慨厚爱，还不赶紧替本夫人把这些都收下？侯爷，我这曲弹的可还入得大雅之堂？您瞧瞧大家的反应，我弹的好不好？那种喝彩我已经许久未曾听见了。以前在酒楼卖唱时，那帮公子哥也是这般为我疯狂，那种被万众瞩目、被人追捧的感觉，我终于找回来了。贱人，你搞清楚，你如今是安平侯夫人，而不是在酒楼卖唱的歌女。贱人！你顶着侯夫人的身份，在这里当众卖漏赚钱，你是想告诉全天下侯府养不起你了，还是你上辈子缺银子缺疯了？我们安平侯府100年的老脸都被你在这个春茶宴上丢尽了！来人，把夫人给我带回去，锁进院子禁足反省。没本侯的旨许，以后不许他再踏出房门半步。侯爷，我不是故意的，是郡主，是崔婉和。他说我要是得不到你的欢心，一定会被沈芊芊那个贱人逼下去。是他诱导我上台的，是他故意害我。侯爷，你要相信我呀！侯夫人，你在胡说什么？我一个还没出阁的清白女子，平日里连这种肮脏算计都听不得，我何时会说出这样的话来？侯夫人，我再提醒你一次，当初你如何搅乱我的大婚，我也未曾在外人面前责怪你半句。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污我名声，难不成你真以为我明珠郡主是泥捏的，是你能随口攀扰随心欺负的吗？崔婉和是你带头叫人打赏我，就是因为你带了头，那些夫人们才把我当成下贱的戏子一般戏耍。你们一个个嘴上说的好听，心里根本就是看不起我卖唱女的出身，在这里故意羞辱于我。侯夫人，你究竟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我今日奉太后娘娘旨意开办这春茶宴，本意就是邀请各家贵女们上台展示才情，各位大人和夫人们根据自己的心意给出彩头，这原来就是约定俗成的雅事。而且今天所有筹集到的金银首饰，都要以被赏赐贵女的名义，全部拿去购买边关必需的粮草、棉服和药品，快马加鞭送去慰劳那些保家卫国的将士们。这样惠及苍生的一举，在侯夫人眼里竟成了羞辱。难不成你觉得边关将士的性命还比不上你那一曲琵琶的面子吗？就是啊，郡主深谋远虑，我们刚才都捐了好几轮了。谁像你这么多心？就是说呀，今天上台一演的世家贵女们，个个都戴着面纱，全了名声。可谁知侯夫人性子如此不同，竟是大拉拉的没带面就上去了。怎么到了他嘴里，我们这些出钱出力筹集粮草的人，倒成了打赏羞辱他的人了？别说了，跟我回去。冤孽呀，沈平，你看看你娶了个什么焦家精回来？当初皇上赐婚郡主，那是泼天的富贵和颜面，你偏不要，非要这个上不得台面的东西。带他出去一次，沈家的脸就被丢尽一次。这种满脑子只知道卖笑要赏的，如何做得侯夫人？马上拟文书降为妾。从今往后，这安平侯府的夫人只有浅浅一个人就够了。降妻为妾，沈平，你摸着良心问问，当初是谁亲口许我侯夫人之位？是谁发誓说我们的孩子定会继承侯府，会是名正言顺的嫡长子？直言自知出身卑微，入不了老夫人的眼。可若是侯爷如今后悔了，要让我和孩子受这等奇耻大辱，
如烟今天就一头撞死在这里，全了你们沈家的名声！如烟莫要胡闹，快停下！侯爷大喜啊！侯爷，刚请了大夫瞧过，浅浅夫人刚诊出有喜了。浅浅夫人如今正在院子里吐得厉害，念叨着要见侯爷呢。侯爷您快去看看吧。有喜了，浅浅有喜了。略好。侯爷，我肚子好疼啊！救救我们的孩子！快救救我们的孩子！大夫，快传大夫！大夫，夫人撞晕了，快来人啊！快叫大夫，快抬到厢房去！千万不能让沈家的长子出事。侯爷，夫人这回撞珠子是真撞上了，伤了额头倒还是小事，最要命的是重磕到了肚子，动了胎气，这孩子怕是要提前早产了。不是还有2个月才农月吗？现在生孩子能活吗？只能尽力而为。夫人现在出血不止，只能推产了。用力，用力，再用力！她一个卖唱出身的歌女，卑贱入骨，难不成还真想让侯府娇贵的长子从她那种脏肚皮里生来不成？做她的春秋大梦去吧！可不是嘛！听说这一撞动了根本，产房里血水一盆一盆的往外端。夫人用力啊！孩子头已经快出来了，快用力！我没力气了。醒了，快灌下去，用百年人参吊住这口气，再不生就母子双亡了。争了，是个小千金，虽不足月，好歹落了地。我的儿子呢？快把小侯爷抱回来！这不可能，这不是我的孩子！我明明怀的是个男胎，怎么会是女儿？一定是你们偷换了我的儿子！是不是沈芊芊派你们来的？她想做侯夫人，怕我生下长子威胁，她就换了我的儿子，对不对？让她把我儿子还回来，还给我！疯了，真是疯了，由他闹去吧，最好把自己闹死。哼，一个卖唱的，生个没用的，还敢攀咬本夫人，这下侯府的嫡长子可只会出自我的肚子了。去给本夫人端碗鸡蛋莲子羹来，本夫人也要讨个早生贵子的好吉利。我的肚子疼，好疼啊！快去叫侯爷！救命！救我！救我！夫人下腹已经见了红，那个还未足2个月的胎儿已经落了。怎么会落胎？快查！侯爷大凶啊！这碗甜汤里被人下了极重的红花，这药量别说未足月的胎儿，就连夫人的身子也……去，把林如烟给我绑来！不必绑我，自己会走。是你这个卖唱的害了我的孩子！是我下的药，那又如何？沈浅浅，你以为那里面只有落胎药吗？那里面不但有落胎药，还有绝子药。你想做正事，想生嫡子，沈浅浅，你做梦去吧！从今往后，这安平侯府永远只会有一个子嗣，那就是我的女儿。你打死我呀！沈平，当初是你骗我失了身子，说会一生一世护着我。你简直是个疯子！我是疯了，你骗我入了府，让我成了全京城的笑话，现在又要为了这个女人降妻为妾，把我踩进泥田里。你骗了我这么多次，我只要回1次公道，这很公平。沈平，是你先对不起我的，你休怪我狠心绝了你沈家的后。沈侯爷，我家小姐乃是尚书府嫡女，如今在你们侯府不仅被害得落了胎，还绝了子嗣。尚书大人有令，今天若不将林如烟那个毒妇送官查办，我们尚书府绝不罢休。送官好啊，去呀！沈平，只要我林如烟今天走进了大牢，死之前我定会将那些别人不知道的侯府秘密一桩桩一件件全部抖落出来。你这个疯妇，竟敢威胁本侯！光脚的还怕穿鞋的吗？我倒要看看你安平侯府那点见不得光的事捅到御前，是你死还是我活？沈江，留他一命！
留命可以，但尚书府的交代绝不能少。侯爷必须答应，即刻将这毒妇送到家庙，此生永远不许回府。他的女儿必须交给已经绝后的小姐抚养，而侯爷你这辈子都不许再纳妾娶妻。沈浅浅永远都是你安平侯府唯一的夫人。郡主，安平侯府那边的事尘埃落定了，林如烟去了家庙，沈浅浅绝了后，侯爷被尚书府压得死死的，这辈子都没法再纳人了。恶人自有恶人磨，这出戏收尾得倒也算干净。夫人，侯府那边传话，说是浅浅夫人，没想到是您害她落胎绝后，便恨得发狂。好几次深夜闯进小小姐屋里，若不是奶娘拦着，他是当场就要掐死那孩子了。沈芊芊，你这个毒妇，有什么冲我来？我的孩子是无辜的。沈平负我，沈家弃我，若我不死，沈芊芊绝不会放过我的女儿。既然如此，我便用我这条命，给我的孩子换一条活路。听说了吗？那卖唱女在家庙吊死了。临死还闹得沸沸扬扬。郡主，如今满京城谁不夸您的好？说您办的那几次慈善捐赠宴做得极好，是真真切切的救了边关将士的命。婉和，如今京城里上到王公贵胄，下到黎民百姓，人人都夸你这崔家女儿有仁爱之心，平等博爱，是个难得的大善人，可不是吗？郡主这几次办的捐赠宴，那是实打实的救了边关将士的命。如今百姓都说崔家后继有人呐。说吧，想要什么赏赐？只要哀家能办到的，一定求皇上准了你。婉和不求金银珠宝，只想求太后赐一份恩旨，准许婉和随军出关。郡主，粮草和棉服已全部清点完毕，咱们这就启程。你们看，这个字念女。记住了，有了这一技之长，你们便能靠自己活下去，再不必依附任何人。郡主在这儿待了大半年，受了不少苦，京城那边早已一切太平。老臣斗胆问一句，郡主可曾想过要回家？沈家的宅院太小，容不下我崔婉和的志向。如今我看这天下之大，处处皆是风景，四海皆是家。臭丫头，你爹都死了，把你卖到窑子里，还能换几袋粮？拉扯什么？放开我不去！救命啊！哎呦，哪儿来的娘们儿，敢管老子的闲事？镇国将军府崔婉和，这地界我父兄管的，我也管的。再敢动边关孤女一根指头，我让你这辈子都拿不起刀。谢郡主救命之恩，可如今天大地大，我一个孤女又能去哪儿呢？跟我走，我要在这边关开办女学，从此你们不必依附任何人，你们自己就是自己的天地。哭！你那个娘，害得我这辈子都没了指望，你还有脸哭？我掐死你，沈家就彻底清净了！闭嘴！沈谦，你要是疯够了，就给我滚回屋去！平儿啊，你看看这府里还有半分人样吗？皇上不让你上朝，尚书府又天天来施压。当初若是婉和在，咱们侯府何至于落到这步梯度？婉和，母亲，您现在想起婉和的好来了。当初逼着她容纳林如烟的时候，您不是这么说的。我那是为了沈家的后，可谁知那林如烟是个疯子，她是疯子，我也是瞎子。婉和现在边关开了女学，受万民敬仰，而我呢，我是全京城的笑话，是一个连自家后院都管不住的废人。我后悔了，母亲，我真的后悔了。哟，明珠郡主，您在京城待不住了？
跑到咱们这穷乡僻壤教这些读书识字，简直是伤风败俗。刘老爷，这地界是我父兄手下的，这院子是我崔家的私产，我教谁教什么，轮不到你一个靠倒卖军粮发家的蛀虫来指手画脚。女子无才便是德，你这是要断了北路的根。你一个被休弃回家的弃妇，有什么资格谈德行？谁敢说我崔大哥的女儿是弃妇？她是皇上亲封的郡主，是替咱们将士募集粮草的恩人。姓刘的，你再敢满嘴喷废，老子把你舌头割了喂狼！哈哈哈！哎，婉和，你这性子真像你爹。只是你真的不打算回京了？回京？那里只有勾心斗角，这里才有我崔家的魂。你娘吊死了，以为一了百了，她欠我的那条命得由你来还。夫人饶命，小主什么都不懂啊！滚！沈平现在连我的房门都不进，不就是因为这个小野种吗？沈浅浅，如烟已经死了，你还要疯到什么时候？我疯是你把我逼疯的，你为了那个卖唱的害我绝了子嗣，你现在做出此幅样给谁看？现在的安平侯府不过是一个空壳子，你留着还有什么意义？我就算死，也要死在侯夫人的位置上。我要看着你求而不得，看着你最后孤家寡人。侯爷，崔家女婿就在前方，您执意要去见郡主吗？崔夫子教的那个止血方子真灵，要是没郡主，咱们这些女人哪敢想识字的事？郡主真是活菩萨。请问明珠郡主她在女学吗？你是谁？找我们郡主干什么？我是她的故人。哼，故人，京城来的吧？当初郡主受难的时候没见什么故人，想见郡主去排队吧。婉和，沈侯爷，边关苦寒，不适合您这种贵人。婉和，如烟死了，沈浅浅被我禁足了，我来接你回家，侯府你说了算，我倾尽余生补偿你。哼，接我回家？沈侯爷，这里就是我的家，我崔婉和现在不需要任何人的施舍。你那侯府的主母之位，在我眼里还不如我学生手里的一株草药值钱。婉和，你当真这么狠心？狠心的是你。现在的我很自由。沈侯爷，郡主说得很清楚了，您要是来抢人的，北境3万将士手里的刀可不答应。沈侯爷，当初郡主在大婚夜等您的时候，那风可比现在凉。哼，郡主说了，对您这种人，连恨都是浪费力气。翠儿，你先回去。婉和，你肯跟我说话了？沈平，我让你留下来是想告诉你，那孩子是无辜的，你若还有一丝良知，就好好待如烟的孩子，那是你在这世上唯一的骨血。你还在关心那个孩子？我不是关心你的孩子，我是作为一个医者，不忍看一个生命被沈浅折磨死。至于你沈平，你我的缘分在大婚那晚就已经断干净了。难道就因为一个卖唱女，你就否定了我所有的真心吗？你的真心廉价到只要别人一哭就能倒戈。我崔婉和不需要救世主，我自己就是我自己的光。你们这是抢劫啊！这可是御赐的东西。沈平答应保我家小姐一生荣华，如今她在这府里受尽冷漠。尚书大人说了，既然情分没了，那就折换成银子还回来。住手！沈平，去见你的明珠郡主了，人家是不是连门都没让你进？我就是要看着你把这侯府搬空。尚书府已经向皇上递了折子，控诉你宠妾灭妻。沈平，你这辈子都翻不了身了。宠妾灭妻，报应，全是报应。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明珠郡主崔氏婉和创办女学研制金疮药，功不可没，特封为一品国士，赐其女学为大齐女子书院。
郡主，太后问您什么时候回京省亲？京中的世家公子们可都等着见国士真容呢。替我谢过太后，回京省述4是应当。哼，不过婉和没兴趣陪那些公子玩伤春悲秋的戏码。郡主，那个乞丐已经在那边守了3天了，听说是京城来的旧官。既然是京城来的，若没犯法，便赏他碗粥，让他走吧。婉和，我终于看到了你想要的太平盛世，可惜这盛世里再也没有我的位置。婉和，打算什么时候回京城养老？京城有太后，却没我的自由。伯伯，我曾说过，天下之大，四海皆是家。